东哥，东哥，我给你整了坨好货，鸵鸟肉，你看哈。你是哪个来的？是我朋友喊我带根来的。那看你带根来，你唱歌子给拿起来做啥子？我晓得是个忙，不然我弄好了喊来吃一样的呀。怕不好的噻，一样的东西。有啥子不好的哟？关啥子事嘛？到时候是我来，我弄起就是吃起是大个大个的，比哪个都吃得香。你别喝我，我喝你啥子嘛？要得嘛呀，我就信你一次。来弄起弄起。弄起，对了噻。哇，我渐渐跟他洗一下。我这东西我还挺吃哦。你想吃啥子味道的？我想吃啥味道的啊？关键我又没吃过这个鸵鸟肉噻。要想好吃的话哈，还是要整得又香又烂的，才符合我们的品味。骨头来剔了。走，骨头那儿煮来拿给我狗儿吃哈。这个骨头啊？啊，还要不得哦，峰哥，这个那个我煮自己吃要香的哦。要得嘛，要得嘛。嘿，小瑞，给我喝盘酒。要的。我缺个水头。要的。锅头加水，鸵鸟肉冷水下锅，放葱、姜，点儿白酒，起锅。这刚刚那还弄大一团，从煮来还弄小点儿，要不要很适合？肯定好，我片头坨起来的，等弄好来炒。再加水给它洗一下，血沫子洗掉，要方便入味，切点花刀头。设计再打点花刀。这个鸵鸟肉还看起来多细嫩的。是噻，你摸嘛子里头，等儿整起就好吃了，你就晓得了。来，我拿进去冷肚去，加点油，炒个糖色，加水，鸵鸟肉下锅卤进，哇，哎呦，下入香料、干海椒、大葱来，整半斤盐，2两生抽，半斤豆瓣酱，来点蚝油，靠转卤进。峰哥，这都2个小时了，怎么还没有跑了的？哦哟，上车了，上车了，起锅，撒上葱花儿，开吃喽！快整喽！那个，哎呀，哎呀，那鸵鸟肉啊，耶，好久没吃过了。那边你锅子多吃点哈，多吃这个，吃吧。来，来来，我吃。挑子弄过也喊你来吃，好吃，整泡了。讲峰哥弄的味道都真的我为啥的足？是哦，多吃点儿，是吧？不要停啊！哎，这个够还有。那生日的，我挑子俺牛肚的，是哦。你看，我吃肉。那好不容易从那个背上的嘴巴头抢下来，你还跟他抢？我靠！真的香这个肉啊！还感谢你，妹妹不是嘛，我还吃不到这种香的肉。我那个让别个给你弄进来，哪个？就是那个啊，李老师啊。那个我拿进来啊？那你给我拿吃哦。我晓得你忙嘛，你看嘛，我也弄过规规矩矩的，你还吃不安一点吗？好嘛。香得很。来，别打，还给你了。哎呀了，吃完了换个人。啊，给填得干干净净，你不要再填得干净哦，有了。哎，真的真干净。挑子给你设计的口味啊。第一回吃这个肉，我感觉有点像鹅肉。哦，当真有点像啊。是哥，下个月还有这种好吃的，我又帮你带哈。要得。好。你这肉好吃还是大的？哇，进不了我们的呀。哎，对了，你鱼片安了好多。还不熟。那鱼片安了没喊我吃。你这吃烂肉可的嘛？你说你屋头吃烂肉，你不烂呀？你干嘛去了？我不想说你。二会我弄着又给你喊你这次不要推背了哈，是吧？
我喊都没喊，他不要说。你明明喊了的，你说你在屋头吃鱼，你说你鱼多得很，你还没吃，你还吃烂鱼。在屋头边堆着吃。你有没有喊我给吃烂鱼啊？